你可以介紹你的技術。今日我哋最後一日喺呢個西寧呢個地方啦，我哋都好中意食呢度嘅羊肉串啊！呢個師傅仔而家咧就幫我哋示範嗰啲點樣燒羊肉串啦，大家請睇。我在怕你的過程，記住我的過程。開啟了，開啟了，開啟可以，開啟怕了。是。配嗎？我現在怕，你在做，我怕你做的過程，好嗎？呢度啲羊肉串係好味嘅，我哋嚟咗3晚啦已經，不知不覺間每次都食一兩串咁樣啦。咁樣咧，呢度啲羊肉串非常之好味啦，同埋啲拉麵咧，個個我都有你都識嘅。所以你臨走之前咧都上嚟 say 個 goodbye，因為我哋明天就要走咯。這裡的羊肉串也都好吃。而家睇佢燒嘅過程啦，佢啱啱開始燒嘅啫。不過而家落緊雨，平時都好多人嘅，但係而家因為落緊雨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就變咗比較少人啲啦。仲有睇下啲煙都幾好啊！你可以說怎麼做嗎？啊？可以說。我說嗎？我說不來啊，這個。是嗎？你喜歡說什麼就說。我喜歡就是了。是啊，你說什麼就做什麼了。是啊。我是什麼我也說不來這個。不要說啊！我以前沒說過。不說也可以，不說也可以。說怎麼做這羊肉串啊？為什麼會這麼好吃？這個羊肉串裡面放的那個調料，味道是那個雞蛋、洋蔥，調料以前醃過1碗里後，在那個啥，這裡圈上，在這裡那個這裡加點煤。這個煤。沒那個鹽，沒鹽出完以後在這裡沒有鹽的，衛生，但是還這麼烤的。這個羊肉串，放點辣孜然。就一種3種調料烤好的。就這個再沒有了。沒有了，都是這麼簡單的嗎？我們可以看看這個調味料，這個調味料係好辣的，很辣的，我們都受不了了。看到累了嗎？是，我們明天就要走了。這個就是老闆啊。老闆，他可以給你看。是，我們在怕3年。哎呀，那個不行。不行嗎？大概過程都係差唔多啦，跟住都係燒滾咗之後就食得㗎啦。而家已經聞到陣陣嘅香氣，老闆突然間嚟想睇喎。再睡。對。是。好啦，同大家報道係咁多，下次再會，或者最臨尾影一影老闆先啦，影下鋪裏邊嘅環境咯。發覺有啲圍觀嘅途人嘅叔叔望住我哋好耐啊！我嘅同行嘅partner 啦 ，Vicky，仲有老闆娘啦，有係啦，係咁多咯。好啦，拜拜。明天說嘛。